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宝子酒的频道。焊接是一种变音多多，只要搞砸一样就能满盘皆输的工艺。很多人都以为那些厉害的焊接大师之所以焊得好，是因为他们的手很稳，眼睛很利。也有人认为那就是因为他们经年累月的反复练习，所以熟练，为手熟耳。但实际上在我看来，焊接大师们最有价值的部分并不是焊得好，而是凭借着他们的经验与逻辑，可以借由观察一些细节而推理出如何解决焊接问题。毕竟所有跟手眼协调稳定性有关的东西，再厉害的人也很难跟十几二十出头的年轻人比，更别说是跟机械手臂自动焊台比了。焊接大师背后的真实价值，实际上是焊接名侦探啊。要说所有的焊接问题里面，最让焊接大师们头痛的问题是什么？我敢说，那肯定是我尝试了 A， 尝试了 B， 换了 C， 又换了 D， 通通不能解决问题。该不会这台焊机有问题吧？确实，焊接这种工艺，光是外在变音就已经够多了。如果这个时候手上用的是欧美日一线名牌大厂焊机，那肯定是不用怀疑机器的，是吧？但如果是大陆或者台湾厂家的机器，在部分人眼中，那可是天生自带山寨土炮属性，被怀疑都是应该的，是吧？今天就跟大家来分享一下一个经典案例。一位客户好奇，为什么使用交流焊机焊接铝材，在引弧时有时会发生电弧呈现发散喷出状，然后才凝聚收敛，而不是很理想的引弧立刻收敛那样。这种现象也不是次次有，就是偶有发生，并且牙器、流量、前吹、钨棒这些也都没有问题。这时难免让人联想，该不会是我这焊机不行吧？是不是我得牙一咬，砸钱买台日本机，才能享受次次顺畅引弧啊？为了解答这个问题，宝子酒焊接侦探团又上线了。我们第一个先要了解牙焊机本身在整个焊接过程中负责什么？答案是负责电源供应，并且这是台定电流电源机，所以会按照设定好的电流去输出。无论外在的因素如何变化，都是按照既定的台词去演，如同一个毫无感情的机器人演员，不管他面对的是美女还是耳男，他都会坚定不移地说出我爱你这三个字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你不用去管这台词搭配这场景、这灯光、这对手演员，甚至这前后剧情适不适合，只要机器人演员按照剧本把台词精准说出来了，那这演员就合格了。什么自动适应、见招拆招、自动调整，那都是不存在的。于是我们的侦探神器上线了。侦探神器第一套，示波器配电流环。首先比对引弧喷弧与不喷弧时的输出电流波形，发现毫无异状，两者可以说没有区别。无论引弧时喷不喷弧，波形的一致性都很高，如同复制贴上一般。可以说这电源机的输出一致性没有问题。但是即便这样，也不排除这焊机输出的波形就是个引弧适应性不是很好的波形，是吧？该不会这输出的波形就是个天生畸形？就好像跑步姿势不对，只要路况稍微不平坦，立刻摔跤，是吧？接下来可以有请侦探神器第二套毫秒切换装置上线，拿出另外一台知名大厂高端系列焊机，一样的焊枪、气体、母材、钨棒，除了焊机以外基本一样，去各种切换比对，统计不良次数与比例，发现大厂机也是相同的引弧情况，不时出现喷弧，来证明不是我们的机器烂，而是面对当前的情况大家都烂。最终我们发现母材和钨棒的状态才是关键。例如如果去那带有白雾状氧化铝的表面上引弧，就非常容易产生这种喷弧现象。因此我们判定这样的焊接问题基本上还是来自于外在焊接条件，例如母材与钨棒的氧化清洁程度与电源机的相关性不大。宝子酒焊接侦探团宣布，焊机是无辜的，本案终结。谢谢大家关注我们，了解更多关于焊接与汽车钣金修复的细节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